特殊夹爪难取得，交付伟翔就对了。市售特殊夹爪是否让您觉得像是大海捞针，资讯少之又少？别担心，伟翔在汪洋之中帮您找到 Zimmer 这块浮木。伟翔将用2分半让您了解何谓特殊夹爪。伟翔给您3大保证：特殊夹爪选择多样性，易上手，好去控，高速运作依旧稳固。今天用应用影片让您认识4大类特殊夹爪。第一种内撑式夹爪，利用凸点给气支撑起物品。第二种 O 型圈装配夹爪，利用撑开将机械垫片套入螺丝内。第三种针状夹爪，利用细针吸取物品，常用于纺织、造纸产业等。第四种磁性夹爪，利用磁力吸取金属物品，透过给气消除磁力。伟翔供多种规格形式，解决您不同的应用方案。若您技术或规格有任何疑惑，伟翔企业非常欢迎您致电洽询，我们将提供专业团队为您解决。别忘了订阅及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伟翔企业的最新消息哦。